导演这个职位对我来讲是它是一个职业选择最后出来的结果。你前面你会碰过摄影灯光，你才在现场有办法跟摄影师灯光师讲说你想要什么样的氛围。对，然后因为你各行各业都碰过，所以你在外发的时候你会知道成本的控制。我在接案之前，我在大型的制作公司工作过，那时候是做制片，然后他们一支案子都是至少是100万、200万以上的。但现在我们连拍电视广告，你听到这个数字，你都会觉得是有点天方夜谭啊！真的啊。大家好，新人律师今天又来到了我们只想问问你的单元哦。那今天呢，请到这个来宾，我觉得他的职业应该也是很多年轻人非常向往的哦。因为 YouTuber 当道，然后大家就觉得说，哎，从事影像工作这个行业看起来好像又可以在家工作，然后又好像可以赚大钱，感觉是很 chill 的一个工作。所以呢，今天就要为大家访问到我们的导演。大家好，我是深紫工作室的导演修齐，修身齐家的修齐。那导演，你从事这一行大概多久了？是一开始就直接变导演吗？还是其实导演，我觉得他也是比较有点像是职业的选择。因为我一开始开始接案的时候，也说不上导演、摄影师、剪接，不是，就是因为那个时候你刚出来接案的时候，你就是一个人要做全部的事情。像例如说导演的话，可能大家想象可能是他哦现场发号施令，或者说花比较多脑筋在写脚本，然后他可能必须要有点行销的 sense， 因为我们是做广告比较多。那摄影师的话，他可能就不是，他对操作机器要很厉害。对，那剪接师就不一样，剪接师他就是要能够关在一个人的世界里面，然后就是每一个不同的职位都有不同的 personality， 去适合这样子。对，那我刚好可能因为案子也多了，然后就变成说我没有办法去一直剪接。对，所以后来就觉得说，哎，那我把我的力气花在这个方向去。好好好好。所以那你要从事导演这个工作，你是不是要有自己的班底，比如说自己的摄影师啊、灯光啊，还有剪接，还是说，哎，我就是一个导演，然后我去现场我就开始指挥？怎么样？例如说电影的话，它可能就真的是会有监制或者说制片去帮你 handle 所有 crew。对，那但像我们广告的话，我们比较是导演制，大家通常会去找一个导演来执行一个广告脚本。对，那我们就是要有配合的，不论是自己的同事或者说常配合的同事，就是之前嘛，你有些就是摄影啊、剪接啊这边都有涉略，那他这些工作历程对你导演这个工作有帮助吗？很有帮助，就是说我甚至觉得说导演这个职位对我来讲是它是一个职业选择最后出来的结果。你前面你会碰过摄影灯光，你才在现场有办法跟摄影师灯光师讲说你想要什么样的氛围。对，然后因为你各行各业都碰过，所以你在外发的时候你会知道成本的控制。没错，像我自己是 YouTuber 嘛，但是其实我是不剪片的，我是都外包，但是因为我自己对剪辑没有那么的熟，对，所以常常会觉得说，哎，为什么这支片他要花那么久的时间，或者是说我有一些想法我想要去呈现，但是就很难去沟通。哎，就是导演，一般人啊想到导演这两个字，脑海中首先浮现的就是像李安啊、侯孝贤啊那种电影的大导演。但是近年来这个 YouTuber 很夯，大家可能想说，哎，好像 YouTuber 有一些他们也会请导演这样子，所以事实上就是导演这个工作它可以涵盖的范围有哪一些？其实就是导演，他顾名思义叫做指导演员。可是他随着时间的演进，他已经不是做这么单纯的一个概念了。因为你指导演员，演员他要演给谁看？哎，那他可能会演给舞台的观众看啊，那他就变成舞台剧的形式。对，然后他可能会要演给摄影机看啊。所以在不同的产业别，像不管是 YouTuber 领域、广告领域，其实导演在做的工作都非常非常非常不一样哦，完全不一样。因为像广告导演还有分很多种路线嘛，像我自己是比较偏纪录片类型的，我们台湾这片土地上面有很多很多的故事在发生，然后我们比较是，比如说我们可以用3天5天，然后我们跟他们好好的生活，把故事发掘出来，所以它就会变成，例如说一个企业的品牌的形象，或是说他来做 crowdfunding 群众集资。对，所以就是连广告导演都有很多不同的方式。现在募资很夯嘛，那很多募资的影片也都是会广告这样子的手法来呈现。在广告里面的导演就又分好几种类型，有的是制作类型的导演，有的是美术类型的导演，像我是故事类型的导演，所以就有很多很多种不同类型。所以这样子听起来啊，就是传统上大家会觉得说，哎，现在电影视为，电视也视为，是不是？哎，都
变成大家只看短影音或者是 YouTube 这样子，那导演这个工作会不会越来越被限缩？但是听起来好像不是这样。影音的需求是一直在增加，可是其实它在整体的预算上面是一直在减少的。我在接案之前，我在大型的制作公司工作过，那时候是做制片，然后他们一支案子都是至少是100万、200万以上的。但现在我们连拍电视广告，你听到这个数字，你都会觉得是有点天方夜谭啊！真的啊？对，现在很多网络广告都直接发业配给 YouTuber 去做了，所以你们也是我们的敬业。讲到后来，我们好像有点敌对关系。没有。好，但是呢，就是大家听到刚刚说这整个budget是往下掉，可能对这个行业有兴趣的人就会担心啦。这个工作会不会养不活自己？那导演你自己是怎么过来的？就是说从一开始接案，然后到慢慢到现在，然后是整个收入非常稳定的状态，是怎么样过来的？第一个，我觉得你要有个认知，就是导演不是最后的路。像我认识做得很好的灯光师，做得很好的摄影师，做得很好的剪接师，他们一个月的收入有到十几万以上都是可以的。但是如果是新进影视工作者的话，其实会真的有一点辛苦，因为你真的得花一点时间去累积自己的作品。对对对，是，我觉得这一点各行各业都差不多啦。像我们律师也不是说你拿到律师牌，哇，这整个案件就直接从天上掉下来，如雪片般到来的。对，就是说一开始你要去建立你的口碑、你的人脉、你的案源，那个一定要时间去累积。对，但我觉得像我们影视里面累积人脉的方式，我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个小小的技巧，就是我会觉得像影像工作有点像是办艺术工作的感觉。对，所以有时候常常你做这些东西不见得是为了自己的生计，有时候是可能你会有更多的艺术价值，你想尝试的手法，你在不要压缩自己的前提下面，你能多做一些什么东西，多做一些什么东西，在这个社会上打滚，那其实人和是非常的重要的。没错。那这个工作会不会常常要出外景？对。然后爬上爬下，那工作上面会不会容易遇到一些危险？有，我们真的也是有。我们的工时算法是，你出去8小时算一个班，8、6、6、4，所以两个班的话就是8+6，就是14个小时。哦。对对对，那两个班可能都还算是一般人可以忍受的体力范围里面。那三个班的时候就很夸张了，就很累了，就20个小时，一天拍摄20个小时。现在比较稍微好一点，但以前常常拍到3班、4班这种事情是很长的，而且隔天可能，例如说只让你休息，比如说6个小时，然后就再拍这样子。例如说工作到晚上12点，分秒必争，又很累的状况下，所以常常就是真的听到同行直接在高速公路上就直接出车祸。哇，对的。那片场当然就是你说灯有时候坏掉，然后漏电，或者是说砸下来的情况，的确是也是时有所闻。但是比较还好，因为可能有保险啊或者什么的话，那大家都比较还没话说。只是像有时候这种下班时间了，然后我们要开车回去的时候，是真的会比较蛮危险。所以第一，保险真的很重要。没错，没错。那第二，大家在看到那么漂亮的这个影像呈现的时候，对，也可以想想这个背后工作人员的辛苦啊。对。那除了工作本身以外，那导演自己在，比如说你在接案啊、发案这个过程，有没有遇过什么样的陷阱或者相关的危险？客户签约的时候，就是接案子在签约的时候，这个其实我们能做的其实真的很少。像我刚开始在接案的时候，就是直接 Google 啊，合约空格范本，然后就直接下载这样子吗？直接下载。天哪！直接下载，然后把那个甲方改成对方的名字，然后我们就是乙方嘛。那后来有没有发现啊，怎么这么多问题？其实有客户，他们通常是，例如说我们接案的时候，他们会有一个窗口，然后他上面会有个主管，然后在老板至少都有3层。我们一开始就是在，例如说，影片在剪接，然后在交档拍摄的时候可能都还好。影片在交出去的时候，然后发现窗口他有意见，改影片改，然后交给主管，然后主管他就觉得说，那这边是不是要加什么东西？再改，然后再给老板就说，哦，这不行，这个东西不能这样子，对，不能给客户这样子。然后最后面又改回第一版这样子。没有啦，没有，开玩笑，就常常会改回第一版嘛。但whatever，就是他们会改很多很多版本，然后我就觉得说，哇，这个真的出问题。那时候我们合约不是有签说我们只能修改2次或是3次吗？为什么你们还要改成这个样子？其实我们做影像工作，我们的时间就是我们的成本。对，所以我们就会有时候就会很头痛，我们不知道怎么去争取这个权益这样子。所以我通常会建议啦，你契约要订，就是要订真的有用的东西。比如说超过修改次数的时候可以怎么做，还是有其他可以挽救的方式？就是超过修改次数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再加价还是怎么样？那要怎么避免会有这种事情发生？这个也是很重要要考量到的。我就会建议，
那你们是不是第一次交件的时候就应该要先开个会，大家先说好你有哪些要修改的，那之后的修改就是循这样子的结论一直修下去。那如果说一开始我们有把这些细节都写在合约上的话，那其实对方也会知道你对这个是很看重的。如果没有写的话，你就算去找你也都没有用。没有写的话，当然就是说我们法律上还是有补救的方式，哦，这我在课程里面都会讲。但是呢，在先期可以先用沟通的，或者是说合约里面就有写了，那大家就不用走到后面，你一定要用法律的方式去要，就是你就破坏了人和的部分了嘛。对对，那我之前还有遇过一件事情，是我在很接案的很早期的时候，接了一个案子，就演唱会的实况剪接这样子，对，然后剪接完之后，他后来这个影片好像。不知道怎么样就没有上了，然后我的尾款也没拿到，因为刚接案初期那时候很年轻，然后就觉得说他也是一笔钱，我要去告他吗？出一庭的费用可能五六万，然后就没了，那我这个钱我怎么办？没错没错没错。第一，我会建议还是要先从契约，因为哦，就是你已经档案已经给了，就你而言，你的工作已经做完了。所以这个时候尾款就应该这个时候就要拿，不应该是签订说，哎，尾款是等他们说要上映还是要干嘛哦，那才会给尾款。但我知道业界很多是这样，但是这样子其实是不对的。虽然我们也是尽量讲求人和啦，但是对于一些你应该争取的地方，还是要努力的去争取，不然就可能就会有像导演这样子的风险。对，那我知道业界其实还有一个比较大的公司那边其实会有个陋习，这也是我自己出来开公司的原因，就是他们常常会在案子结束之后3个月他们才要给款，这个我一直不懂这个逻辑。当然这个其实也不是很合理啦，但是就是说在商业界就普遍有这样子的习惯，比如说哦，货款很多也是什么什么给3个月的票，如果说对方是这样子要求，那你就可以要求说，那你是不是可以先开个担保的票嘛，你票没有说一定要兑现嘛，但是我要担保你，你真的会给我这笔钱。第二个我们常会遇到的法律的困惑的东西，是因为像我们工作的弹性其实是非常大的，对，有时候一天都要工作10几20个小时的话，你是没有办法连续这样工作20天30天的，对，所以其实在我们业界里面，例如说他不去限制员工的上下班时间，像你来公司可能就是就是说6个小时或4个小时，那你就是来做一些 daily 的 routine 的事情，对，但是要拍片的时候有时候加班到10几个小时20个小时，那我们就从那个省下来的那个2-3个小时的时间自己扣，这样子就是去达到一个平衡，然后会不知道这样子的关系它到底算是哎所谓的雇佣关系，或者说所谓的承揽关系。其实我们法律上哦要去定义什么是雇佣关系或者是承揽关系，第一个就是说雇主跟员工之间是不是具有指挥监督的关系，比如说承揽关系、接案的关系哦。你跟你的业主是没有指挥监督的关系，就是说你只要把东西做好交给你的业主，那业主就应该要把钱给你，要把报酬给你。但是在员工跟雇主的关系里面，他指挥监督就是他那个从属性是更紧密的。老板可能会要求说哦，比如归档的方式哦，或者是我要怎么剪辑的方式，或者要用什么软体什么，这些都会去规定到，对，所以他们那个从属性是更紧密的。那第二点就是说有没有继续性的部分，继续性就是说我每天都要做这些，它就是很 routine 的工作。但是在承揽关系，就是发包接案这样子的关系的时候，它是一个案子一个案子的，我只要这个案子完成了哦，那就我的工作就完了。那雇佣的话，因为就是有劳动基准法的规定嘛，所以你就要符合很多这个劳工的相关的法规。那承揽的话就比较没有，所以很多人就会说啊，我就直接承揽就好。那要承揽也 OK， 但是承揽的话，那你就要记得，就是你确实是发包，那他案件做完你给报酬，那就没问题了。那所以就是工作的关系里面，只有要嘛承揽，要嘛雇佣关系，只有两种而已。还有一种是委任关系啦，客户委任我们律师，这个就是委任关系。那我有委任一个剪接师这种事情吗？那个我们通常会把它归类为承揽。因为委任是指比如说客户的案件给我们来做，但是我们不会完全听客户的要求，因为有很多法律的专业是需要我们律师的专业来解决的。了解。那其实有一些导演
跟这个制片公司之间的关系也比较像是委任哦，因为他可能就是要完全就是要导演发挥他的艺术性嘛，他的这个美学的一些鉴赏能力哦，所以就比较类似一个委任的关系。了解，因为我觉得学子给我的东西不是承揽，他给我的东西我基本上是委任的，比较像委任，因为我给他们的发想，因为他们常常想要怎么做，我都跟他讲说，我觉得不行，因为这所以那你们就签委任契约啊。了解，哎呀哎呀，我就可以不用听他们的话了。对啊，可以、啊。好，就是这个，请委任我做导演。好，那导演，我们刚刚聊了那么多啊，你会不会觉得，如果说在你这个进入这个行业的初期，然后就有一门课程专门在教你，就是说这个业界可能容易发生什么危险啊，那订阅的时候可能会有哪些陷阱啊，那你要注意些什么啊？如果有这样子的课程的话，你会觉得对你的职业生涯上面是很有帮助的吗？我会觉得，这同时也是给那个新进的影视工作同行们的建议，就是我会觉得这个会让你少走很多冤枉路。就是你自己接案相关的写程式的也好，就是会让你少走很多很多冤枉路，因为这个都是我们以前就是一滴一滴血累积出来的东西。 对，没错，因为我们这个课程不是说只有我在那里讲法条啊讲案例这样子而已，我们确实是收集了很多业界还有我自己从业20年的经验。现在这个课程呢已经在学子的平台上架了，那请大家赶快把握时间，如果说认为自己有需要的话就赶快购买起来，相信呢一定可以带给大家不少的帮助。有导演的口碑推荐，赞。那导演最后他们有什么跟大家想说的？还是很希望大家可以一起来发展一些影像不同的可能性，但是就是不要忘记在法律上面可以自己好好保护自己。好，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啦。想知道更多法律知识，别忘了订阅银真律师 YouTube 频道，也追踪我 IG 和导脸书粉丝按赞，记得赶快加入我们频道会员以及官方 LINE 账号喽。我是银真律师，我们下期见，拜拜。Hello Hello， 我的线上课程给自由接案以及创业者的法律知识全攻略已经在学子开卖喽。这是一堂特别针对自由接案者以及初期创业者所设计的课程，我将带领学员经历一次完整的接案流程，从前期阶段的签约内容，中期阶段执行案件中常面临的各种疑难杂症，到后期阶段如何顺利结束案件收到款项，带大家逐一认识各个阶段可能面临的法律问题，并提供每个面向的解决方式。那另外呢，课程中也会针对劳健保以及职灾保障，还有业界最常出现的实际案例来进行解说，并给予如何破解、如何补救、如何圆满解决的建议。我知道接案跟创业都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我很希望这堂课程可以带给你避开接案创业这条路上常见的法律地雷，解决所有你可能会遇到的法律疑惑与困境。有兴趣的话，现在就点击资讯栏的课程连结，而且不要错过早鸟优惠价哦。